3个加工模位，其中2个为冲孔模位，1个为打钢印模位。2个数控轴均采用直线导轨副导向、滚珠丝抗驱动，具有极高的承载能力，保证机床具有很高的定位精度和可靠性。工作台安装弹性内嵌式滚珠托球，托球上铺设不锈钢板，以提高托球的使用寿命和设备的可靠性，减小板材在加工过程中产生的变形量。该机床装有集中润滑装置，以降低摩擦阻力，减少表面磨损，提高机床的使用寿命。把套式连接，以提高液压管路的抗冲击能力和外观质量。提高了冲孔吨位。TPR103A 型数控液压冲孔机液压系统冷却方式为风冷，TPR103B 型数控液压冲孔机为水冷。